美食天地，你我他。欢迎观众朋友，今日美食天地，咱就搁邀请到咱的这个阿龙师，为咱观众朋友来营养分享着好食的料理。五星级，五星级的中埔师，欢迎到咱阿龙师。谢谢。你今日要做啥？我看你家一只鱼啊，处理一条内蒙，安尼你就要骗食骗食。无，今嘛咱要教你做鱼的肝。教阮做鱼的肝？对，伊今嘛。伊较早咧晒鱼干，迄伫外口晒日头，迄就是鱼脯啊，迄咪鱼的肝。啊无咧，鱼的肝吼，咱来材料你无看无啥物干，盐、皮啊安尼尔。啊无变安怎做？哦，咱首先吼，鱼的肝哦。对啊对啊。啊，所以咱材料就加一只鱼的鱼啊，啊一粒柠檬安尼哦。啊，你即马加只盐下落。盐。啊，开火甲炒。啊，唔免用油啊。免。安尼哦。嗯。安尼。擦盐的话，擦盐的话，啊，你也是讲哦，你对迄个花椒你袂排斥的话，你嘛使下点花椒哩，啊下点啊贝角啊做个擦。没有，啊这个做迄个什么？这个跟做迄咸猪肉啦，迄个敢有啥物共款？无共，无共。哎，咸猪肉伊迄是作为中药吼，加加配配起来，安尼。安尼哦。啊，直接加抹盐，顶安尼就好啊。对，安尼擦擦安尼得啊。骗啦！安尼要创啦？对啊，安尼了，安尼料理就当呈现啦。咱鱼啊，惨惨的，啊，即摆甲吊伫电冰箱，过工就使做啊。啊，是甲吹电风，吹一点钟就使做，就是鱼的干啦。啊，就当吃。对，伊就风干迄个感觉。啊，就干那行鱼啊，安尼就鱼的干啦哦。对啊，好简单嘛，俺等下开来甲煎。安尼就变成安尼就对啊啦。对对对对对。你所做的就是像安尼，盐加散散的，啊就变成安尼哦。啊，你别说伊啊，晒去。好简单哦。晒去变成鱼脯啊。哦，啊用去放在冰箱就对啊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哦，了解。哦，啊是甲吹电风伊安尼，风干。安尼等完就是啊，我等下来做一个整理，咱等下甲咱大家变啊，整理一干再好食哦，好不好？马上回来。拄只咱的这个吼，阿龙师有教咱观众朋友讲要安怎来食这个鱼的肝。即马咱经过一工一暝，吼，成品就是像安尼。啊，但是即马咧，都一人鱼的肝做好袂用安怎处理，所以爱麻烦你。嗯，甲画线吼，算等下咧呈现的时阵哦，较水。哦，应该鱼的肝哦，咱是咱台湾甲日本人咧讲鱼的肝啊。好，外国人拢讲哦，叫做风肝啊。风肝。好来，咱温哦，好大气哦。咱的温度吼，小上可以有到这个百六七八度遐哦，你有小一个气泡啊，是，就可以啊吼。啊，这个爱玛丽啊，啊，我来做爱好招运动会吗？对对对对对，你要点火伊，恰恰，嘿，恰恰，恰恰，哦，啊，咱即马菜头安尼。你看啊，这嘛爱看诶。有啊，我有认真看哦。啊，你今麦要切啥物？你也无爱讲，你是安怎？足秘密哦。这未使讲个秘密。未使讲个秘密，老师敢来唱歌？你唱未使讲。我台湾国语唱出来，今日也唱。没啦，没啦。来，咱要来做一个吼，因为咱鱼仔摆咧，啊边啊要甲隔开，好水吼。哦，一个栅栏安尼。栅栏哦。好，你的切单呢？啊，取中心线靠左边哈。好，啊切个中。哦。哦，安尼。你是手去设立哦。啊，今麦个挖过来，取中心线靠左边。靠左边。嗯。老师，你手设立。啊，用斩压法。斩压。上下移动，产生中间交错哇！哈。好安尼。哦。啊，安尼了。啊，过来，斜四十五度圣规德。切个中一、两、三、五，我就叫你搞撇。你鱼啊，你较乖嘞，你要撇老师要通安回答。一、不接。两、三、四、五、六条。哇，你嘛作用心要算，武力真好，安尼。有孙豪。好，咱今嘛要变模式啊。啊，这就是死的变化，假的可爱，好神奇哦！
这无念啊。阿叔，这会甲你喷，你爱紧走哦。没啦。这会甲你喷哦。你有一只挡箭。啊。你有一只挡。没呢，你无看我膝头拢用力啊。我昨天甲我劈掉。诶，我功夫算袂赖呢，阿叔，你看我咧真安尼有水无？有水。真的好。无法取代。安尼吼，有我真好。你的副播想要换人吗？老师，你跟他讲，我一换人，你明仔子你后摆都无叫他来啊！唔通啊！哎，真正我功夫那会遮好啊！啊！反正就开安尼，摆开安尼就水水啊！直接安尼直接等你真好，就当上菜啊！吓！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！真的啊，这神奇这里啊！啊，你看我这功夫好不？要冰冰，我那边来冰冰，要冰冰吓！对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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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啊！哇，你看蒸起来偌顺！妈妈的味道，赞！来看，来看麦啊！哎呦，咱两个真正天作之合，真正讲，对啊！系啊，老师教，老师教牙齿。这敢卖师傅去煮？敢卖师傅？不用啊，这都唔免啊！你看，红丁啊，说真的，伊也敢有水吧？但是吼、哦。生才是大功夫啦！哎、欸，老师要教你安怎洗椰干，我们下次不用去日本料理吃那很贵的椰干，在家里、啊、好简单。啊，你雷锋可以让人刷起来，哇，好新鲜的椰干哦！谢谢您来这家搞中破塞，刚给咱点击金色广江冰与雪花的那美食天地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谢谢。